来吧，这次试的国产 DC 水滴轮就是希瓦利家的轮子，大家都喜欢 DC 的抛头音效，但是价格大多数人都接受不了，所以我们的国产 DC 它来了，它仅重162克，握完还是采用的电镀工艺更潮流，捏在手里也是很舒服。五星调节有声音，机械刹车没有声音，磁力刹车也有声音，在抛头时可以发出 DC 一样的噪音。喇叭型的出现孔，多抛头出现更有帮助。内部配备了10颗磁力豆，算是良心。安装拆卸起来也是很简单，新手也可以。这样的一颗轮子才1张出头，你们会喜欢吗？